上来就捡你。哇，嗨！嗨，好开心哦，好开心。你是不是以前就没从来没胖过？我也没胖过，我就天天那么走。哦，是，地面还两个刺，被你勾住了的。这不要吧？不就过敏？我就没弄过来。弄？啊？如果发了，过就过敏。那不就过敏？哎呦，就差一点切断了。给小孩子看一下嘛。哈哈哈。这样吃到小孩子。就完蛋了，刚才这开药材了，跑的了。第一次看到这个有带翅膀的鱼、对，第一次看到。啊？给它发电。那个钳子啊？拿钳子。给，阿里嘎起，嘎起。小心哦！我以为你要跳下去了。手打过来吧。手打。我们一次弄不来嘛。来吧。来吧。来，我把那个给你扫过来。也不要多。É nossa, tudo primeira vez ver ele. É, primeira vez? É, tudo primeiro. Esse peixe é peixe sonda no fundo. O cara que tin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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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ue t哎呀，太猛了！这看着很恶心啊！哎呀，我给这边干嘛？给你那边啊？我靠，这个放给这边干嘛？老是拿来拿去的，打开了也放你，不是放你那上面？妈，真的，哎，不管，不管，为什么呀？这边又不动，刚刚动了，动它干嘛？这边拿来拿去的这里。好，红红火火啊！这只鱼啊，这鸡毛，这只鱼啊，开门红啊，到这里。我这个上面他妈都是都是阿瓜，哦，虾沉底，然后咬第一口没勾到，咬第二口勾到了。这样子的鱼就差不多，有点拉力感哦，有点拉力，有点感觉。哎呦！哎，你的干的，啊，大鱼，大鱼，我操！你这样拿住，啊，我知道，华振华有那钓台，我说回家他偏偏叫我钓鱼。那万永会偷偷在被窝里抹眼泪。我靠，这刚才这样跑的这个咬力单真大，下面还是应该有个一公斤两公斤的大鱼。我靠，刚刚有四五个大的逮进来，够你拉的。哎呦嘞！出轨喽！你在漂，你在动了，啊？有带野鱼了。那么大的拉力、啊。
你换你可以多的了，我肯定赔你到5000块钱赔你。那王永辉，叔叔放心 K 吧。是不是？王永辉，只要 K 掉海里，就保证马上搞5000块钱。叔叔，你可就到我兜了。王永辉，5000块钱也差不多了。那你就故意给他丢下去吧。那不行啊。哎，先定一次，你们看见他这长的玩意儿吗？现在有鱼了，虾给你成钩了，就一点点了，虾尾巴，虾尾巴好像不肯吃，带壳。哇，可以可以。我这个虾尾巴每次放虾尾巴都不吃，不怎么吃，反正一个皮巴的了，这虾这些那鱼也那个了，一挑算了，还是留着，再加一点点肉。你看你堆着一下。这个地方绝对有鱼，哈喽，嘿嘿，嗨 ，Happy New Year。嘿嘿嘿，喂，嗯，菲律宾，他被发了，喂，菲律宾，嗯哼，嗯哼，弄热包，现在是蒙大林，干掉看，哦耶，嘿，干掉，包，估计会白水，没得白水。你看，菲律宾，爸爸抱你像胖胖那样玩，好不好？你看像胖胖那样。我找他，难道我们想捣乱呢？来，抱着，走，下去，走，到水里。你看像胖胖那样。你看。我们梦见梦中最大的。我菲律宾，你这捣乱啊！你们好吃饭呢？你看你这椅子上吃的，你看，赶快，你看人胖胖吃的多好，快，你看小猪吃的多棒，快点自己吃。你看这椅子上吃的都是饭啊。嘴巴凑过去接着。拿。巴西水果。把那过来。É que acho que ele queria ficar. O Ricardo falou assim: nós comemos tudo com molho. E na minha bolsa, Sassa?哦，白水。
这边钓钓，知道哪个钓？三毛钱。不给吧？这里本来没有这个，这个观赏鱼不给钓。怪不得鱼多，不给钓了。直接不上来的。等一下，有别的地方。菲律宾不要这样，等一下瞪你头疼，不要给他这样弄，他头一直急。哎呀，看到没有，好多鱼哦，弄，看到没有？哦，鱼来了。哦，好多鱼哦。就在这。我的白雪。完么完么。嗯，做个大鲨鱼嘛。对。嗯。做很多鱼啊，你看。哇，这里都是石头。肯定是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浅。哇塞，这每艘船上都坐那么多人呢。嗯？不睡觉都吃不消。我操！带两个大胖子，上一点都不会游，累死了。对啊，快艇，你看着，我操，快艇上连插脚的地方都没有了。啊，能，没空能。哈哈哈！再来浪！再来浪，要不？好多谢谢。再来。Oi, hello, hello, happy new year.菲律宾，菲律宾，菲律宾，你要小心一点啊！哇哦！哇，这不能带小孩在那里。你要小心一点，叔，这样子刮到了。你找什么？小螃蟹。哦，小螃蟹啊！小心，小心，那个棍子万一刺伤了，等一下那水都下不了。我们还是去那边玩吗？菲律宾，要不要？我想再去捡贝壳啊！啊，你要捡贝壳啊？可以啊。小心哦，小心一点。啊，这是干嘛？
阿娇会不会游泳啊？我游泳感冒就好了。我塞俺又翻上都吐好了，我都忘了吐了。你要到水里去玩，菲律宾。哦嘿，师傅。我们电车夹到我脸。是不是？好不好玩？是不是很酷啊？嗯、你跟着小朋友一起玩好不好？哎呦，我怪怪冷啊，冷要到水里，快点，冷要到水里。妈妈。你怎么冻得直抖的？快，太冷了。在这儿晒太阳。要跑起来，跑起来就不冷了，快。对，跑起来，运动，跑起来。哦，小胖也游过来了，哇、哦，看看小胖也游过来了，哇哦，你看看胖胖也游过来了。快点，快点，过来，这里那里都石头，苗苗。爸爸来教你游泳，要不要？要不要？要不要学游泳？要不要？你个脑袋蹲着，牙直直响，蹲着咬牙。哪里好痒啊？手痒没关系，手痒没关系。好，哇，你看这里。来来，菲律宾，你看，我们来拍水里的东西，好不好？来，拉尿尿又拉给水里了，没事，快就这边拉了。还有不用脱裤子，不用脱裤子，直接拉到里面，不用脱裤子的，没人看到，知道吗？直接到水里拉掉就好了。不要。那你直接拉掉就好了。直接拉给裤子里没关系，不用脱，不用脱，脱下来人家会说你的哈、哦。不用脱，孩子，不用脱，不用脱。那我带你到上面去尿好不好？你看这一路这些别墅都被中国人租掉，好几个都中国人租。本来就是租这种房子，你知道吗？就是因为你们说圣诞要开店，本来我们就是这样子一个木栅出来，然后就直接脚可以到水里面后院。这个要多少钱呢？还真便宜，圣诞节才一万，便宜一万块。一万块啊！本来就这种房子，我们就不租房子。明年圣诞节来这里。因为你们知道开店了。这他们我看这挺嗨的，私人的专属别墅啊，一个假期要近五万吧。两个一直在秀恩爱呀、啊哇靠，原来这叫谁？这叫谁呀？哎呦，我靠，又是中国人呢、啊、都是中国人呢、啊、中国人吗？
们还带游艇呢。好，泰坦尼克号现在出发了啊！赢了再说。哎呀，哎呀！要站船头那边。哎呀！哎呀，你跟王源来一个吗？啊？要站船头俩。哎，你们俩来一个，我给你放音乐。王源叫你。王源叫你来个泰坦尼克号。出发喽，出发喽，出发喽 ！Hello， 哇哦，好不好玩，胖胖？好不好玩啊？好玩啊！拍拍 IP 啊！哇哦 ！Hello。找出发了，还有过来安检啊，检查这些安全设施。一点都不安全。
再走。好。鱼竿是你跟大哥一人一根哈、哦，没错啊、哦。还有一根在租了没？哎呦，这个你一起靠一下，我等我去拍点视频。大部队我操我我靠你这连水也拿不住丢人啊来喽来喽哦出发喽出发喽来菲律宾出发喽哎呦我拐菲律宾这小日本的帽子真酷了菲律宾哎呀来来来来出发喽来打个手势来哦耶你傻瓜这个弄脏了等一下还怎么拍呀、啊、你这小孩做点事情这个死你命他妈拖拖拉拉没时间管理哎艾毛你也打个手势叫嗨阿娇嗨
哎，新年的第一天啊，小朋友们，来，来，你们三个一起说新年快乐，好不好？新年快乐！小范也一起来，小范，使劲喊，小范。新年快乐！啊，真棒！不一哦，我直接不接。文件文件。怎么办？你咋办？你就老是担心你的钱。我知道的。我也担心，我带了好多钱。不是我买下来的。哦，没有，我钱被网友那个了，拿掉了。我有钱。我说好了，我说好了。我说好了，我说好了。我有钱。他爸不让去，他爸不让去。走，他爸叫我们一家都在这里休息啊。跟你说了，在那里。九点喽，我那找到，我在那拍死你！哎、他妈到现在什么都找不到，找不到什么都找不到。漂亮啊！哇塞！你看这个，哇，还是里约漂亮呢。对，爸爸，爸爸抱你过去看啊！菲律宾，爸爸抱你过去看，来，抱着，来，爸爸抱着。漂不漂亮？嗯，漂亮吗？新年快乐啊！新年快乐！哇哦！新年快乐！新年快乐 ！Feliz Ano Novo！ 你今天也放了？啊，你到处都不在放了。小班长，今天过瘾啊！哇哇哦，好大的烟花呀，好漂亮哦！猴子被放了。哦，艾哥，我们那里钓鱼的时候，那一艘船上放满了东西。应该很多的。像小胖那样趴着，对啊，专属啊，
它有两艘船装满了这些东西。哦，真的。嗯。哇哦！你看这声音延后很厉害的，还好这边看得很清楚哎。对啊。这种才有中国音乐感觉。哇哦！哇，胖点是吗？胖。来，这要是初中物理就让你判断我们现在离范爷妈的地方多远了，声音延后这么久。哇哦！还是看现实的好看。信号弹。信号弹。哇，还是里约那个厉害！你看里约那放的多，满天都是。最大的一个是没有森林之力那个。对，当然这个好看了，对不对？你每年有没有看湖南那个橘子洲？每年他会搞这个烟花秀。我正好就在我们学校旁边，我们只要站在路边就可以看。每年都要放半个小时，我天哪，放过了整个，就跟上雾的，全是硫磺的味道。差不多快没了。对，你跟丸子琴一起，就你们俩嗨得起来。对对对了。这节奏跳不起来。这个时间来一首高兴一点的歌曲，欢快一点的歌曲，让咱们的心情好。来，我来解说。听什么的歌，得什么样的感觉？听快乐的歌，有快乐的感觉。看风风，唱快乐的歌，你们有快乐的感觉。找一个再讲。酒醉的蝴蝶。我的地中海。有点高，不便留下来。来了，小曼，你的歌曲，妈妈来，你的祖父他们来。
什么也背不出。啥玩意儿？爸爸的世界。啊，唱歌这首歌。原来我是一只憔悴的蝴蝶，你的那一句誓言来得轻飘飘，却要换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春去庭前花，秋来水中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花开花时节，雨落也阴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莫名其妙的，莫名的快乐。来，希望我们西瓜视频的好朋友们、小伙伴们快乐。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原来我是一只憔悴的蝴蝶。那一句誓言来得轻飘又胆怯，却要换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春去庭前花，秋来水中月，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花开花时节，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春去庭前花，秋来水中月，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花开花时节，雨落也阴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憔悴的蝴蝶，憔悴的蝴蝶。谢谢谢谢谢谢，你好你好，谢谢你好，呵呵呵呵，你好你好你好，哥哥。外面唱什么歌？是什么歌？可可的歌。你看，在你们车里里再看看，哎，我发现你罗汉呢。去外面看吧。快洗澡，等一下，坐着。妈妈，给我假发，假发给我假发。来，来，假装假装，妈妈这里假装。去外面看吧。我假装我们赚到20块了。等一下，洗澡洗澡，等一下就要冻感冒了，快快快，洗头快，一蒸饭蒸饭。哎。哎。来胖胖一起开始哇，真帅的。这游泳呢，对，要找节奏。对了。
抢镜头了。这边有抢镜头的是吧？你去跳吧，过去你去跳。哎，转移转移，对。你又拿去那边洗的？那是，那边那是人家说的那边是储水罐里储着，专门用来清洁卫生的那水，就是用来洗地坪的那个。我昨天放在箱子里出来，那水就是粉红，就是那种暗红色的。我拐我脑袋你做给手里面不丢出去，他想手爆炸，好吧，他想手爆炸，手跟你一样爆炸。开心吗？开心啊。被手炸到了，开不开心？疼不疼？爽不爽？不是不是，被手炸到，是把手炸到。把手炸到，说错了，说错了，同意了。这以后中文回去都这样就完蛋了。爬手杖。你看你这再出去玩了，一定要眼睛盯着弟弟，知道吗？张喵喵，昨天弟弟就离你一米远，你都没看到。你不敢。哇塞，我在这，我眼睛长后脑勺的吗？以后就要长在后脑勺，要盯着弟弟。你眼睛。那先我给眼睛转移一下。丢，对。扔，来，这样都是水，灭了，丢那儿。
哇哦！呜呼呼！快！把这个炸飞！哎呦我乖喂！阿胖哎，你也太厉害了，阿胖！我拍你们啊，拍，拍弟弟扔鞭炮啊！灭了，灭了。你给这桶子里面，你丢一个这桶子里面，会不会像大炮一样的嘣？自换有什么点那么多？嗯，点很多都没用啊。丢，李贝。又没用了，很多哑炮。你看，你看，丢一个给这里。那个他不敢弄，往里面丢这样子，大炮一样的，不敢弄。他这很长大了。哈哈哈哈哈！还是你来这，我给你拿，我拿着，你来弄，往里面丢就行了啊、哦。哎，我乖。哑炮，还是放给那里，放给那个，先给这上试一下。哦，那上面有了，直接丢进去，先试一下看看。对，它好像本身它就能擦的吧，本身就能擦的，这个就擦边。那张叔试一下。不好擦，这种火柴不好点，不行，不好点，你得点。紧张。哑炮一个，灯都开了，那边的灯也不亮了。放在那桶子里面炸的，呜呼呼呼！
来，压掉了。真的怎么这么多哑炮的？哎呦！火力太小了。哑炮。呼呼呼！这一斤鸡肉要吃了，不吃了啊！那个大的半，要等很久了，啊？要等很久了。对，这美女来一张特写。不用，好丑。这美女不用特写，这美女只要拍到了就很美了。发到YouTube里面去。这个蚊子带。不要去那拿花圈啊。放这个好吧，那当然了，这个你这个我肯定不让你放。哇塞，哇塞，有 DVD， 这里有个混点赞量就可以了。现在可以按东西来拍摄了。对，现在已经在拍摄了呀。你对着任何东西，它都在拍摄。嗯，好，我看看照片，照片怎么看？嗯，那你要看照片就。这刺还拔出来的？对呀、啊，刺拔出来，小孩子就哦，小孩子吃没？要有那个夹子就。嗯，对。等一下，这个头我给它那个清蒸。嗯，充分利用。哎呀，你看你们有说有笑的就把事情给干了，真的。哎呀，你看看，多快活的！我说你看看，哪个老大们在那里做肉？绝对有过年的气氛。你看，你看，今年过年了，今年都几点了？那，小万也过来，万也要烧的。小万也过来，这什么肉？羊啊。你那小妹小弟弟已经了，真小了，刚烧菜了，老抽烟没有？酱油呢？哪个是酱油啊？就这一个一点点啊，这个烧菜是带半瓶酱油啊？今天你用掉了，这里这么多人没啥事小胖，阿毛，菲律宾呢？他睡觉了。
创意啊、哦！你看，叔叔把这弄得最有创意了，那。太远了，别那。你看，太远了，太远了。别那么脸啊，别那么头和眼睛。你看，对不对？这很有创意的，知道吗？不要弄他脸，他弄他嘴里了，等一下。不能往脸上弄。给你爸捏的是什么？有点太那个了。下次不要买这个，这个只能在家里有。海边就这个。我天哪！嗯。吓死！都懒得说。人这么多小孩在这里，起码有个大人在这里。海边可以摸了回去煲汤喝，先回去弄了。没有啊，你看你这边，你在这里，人艾云在这里，王源在这里，他在哪里？你去那边去挖很多什么？我们在这里看去。你在这里，你起码你会看着。你一般肯定都看自，主要是看自家小孩嘛。我一到这里，我还知道找一下菲律宾在哪里呢。我一过来，我看了一下，那里菲律宾。就是啊，你肯定会看一眼的嘛。那他跟那里聊天了，在那看到什么呀？你比方说，就算菲律宾沉下去了，要没人看到的话，我跟你讲，你们谁会记得去找啊？没有人会记得去找啊！你只有自己家小孩自己看着呀。那个还好，不敢了。再看到水的话，嗯。来，拉着爸爸手，要不要？菲律宾，你刚刚怕不怕？我还不怕。给阿姨给你穿这个，来穿这个。哦，那阿姨有好东西呢。阿姨这个东西给你穿上，快。穿了就不怕。快，谢谢阿姨，快，来。来，穿上还穿上。穿上在里面就可以背。好，行，在这里。哎呀。他说你爸爸为什么不早来？说你也没有及时来呀、啊，我乖，我这个。我来的时候看了一眼，每个小孩都在，然后我就开始跟你跟谁东西。不过下次记住了，还真的要每个，每个有一个这个，他妈又好多了，对，嗯，对啊，嗯，因为有时候往前，爸爸跟你一起啊，没关系，没关系，这下就不会那个了。你看，爸爸拍给你看一下啊。我不钓了，我不钓了。啊，我在这里，我这一点心情都没了。阿昌，
快点！这要喝好几口水。我没人呢。小孩在这里玩，你能跑那边呢？你们要浅一点，你们要浅一点。这肯定喝好几口水。哦，乖。还好你看到，这个成员没注意他。你那眼珠子都长出来干嘛的？谢谢爸爸。看不到这里，你不能往前面来。我靠！在水里有一分钟还干什么？你看那脸。我靠！这有一分钟。你看了，他我看我说，我还以为他拍什么镜头，看到本子跑啊跑啊跑，这看见一个小孩子迈下去了。